来，现在我们来检讨108年四季二专统测机械群专业一。今天我们来看哪一题呢？你看手边老师有给你的补充资料，我们看第19题。我们来看看啊，第19题是一个滑车组。如果你有印象，老师在那个在教这一章的时候有跟你说，如果考滑车这一章，大概有命题一半的机会都是考这种滑车组，所以你要能够做力的分析。另外一半是会考惠斯顿插动滑车，另外一半是考这个中国式绞盘，各占25%。所以像你看，108年统测第19题就是考这一题啊。我们来看这一题，这一题要你求什么？求机械力益，所以你直接要把机械力益的公式写出来哦。机械力公式是什么？是 F， 对不对？这叫做施力 ，F 分之 W， 这个叫做抗力。这公式已经讲过了，这个要背哦，这个要背哦。那接下来你就是要能够做力的分析哦。来，我们接下来说过哈、哦，考这种滑车组，动滑轮或定滑轮，唯一的重点老师有叫你操过，就是同一条绳子上的张力是一样，所以你看这一题哦，这里这条绳子的张力是不是 F？ 是啊、哦，所以这条绳子张力是不是也是 F？F， 所以你在这个旁边写 F。过来，这条绳子过来，啾啾，哎，这是同一条绳子哦，所以这条绳子张力也是 F。啾啾，哎，又是这一条绳子，这一条绳子同一条绳子张力 F。写上去，绕过来，啾啾，哎，这一条绳子张力也是 F， 对不对？再过来，啾，它绕到这里，它拉这个动滑轮这里，所以这里张力也是 F， 这样懂吗？哦，所以重点就是你，因为这是我们的施力嘛，所以我们重点就是要知道我们的抗力，也就是 W 是多少。那我们在分析的时候很简单，你就要把这个 W 这一块哈、啊，把它区隔出来，这叫做一个系统。那你看这个 W， 在这个系统里面是不是有这两个动滑车？请问往上的力有几个 F？ 我们来数一下，来，一，一个往上嘛，二，三，这里一个，四，五。对不对？请问这个有没有平衡？有，五个往上的力叫五 F， 那表示往下的力要几 F？ 是不是也是五 F？ 所以答案，这个 W 一定是五 F 啊。这样 OK 哦。再讲一次哦，往上的力有五 F， 因为这个是系统的静力平衡，所以往下也要五 F。那你会说，老师，这个写写的，这个写写的或这个写写的没有关系，因为它会求近似值，你不用不用一比一比根号二，因为在滑车组那边我们没有时间去做力的分析，很多都用近似值就可以了，所以就把它当作 F 去算就可以了，知道哈？那我们就直接把它带进来，就可以求它的机械力益哦。来，写在这边 ，W 是多少级 F？ 在这边是五 F。所以写上去 ，F 就是 F， 这是题目已告诉你的已知，在这边，五 F 除以五 F 是多少？会算吗？五啊，因为 F 消掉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答案它的机械力就是五啊。所以你看这一题的答案要选几？是不是选 C？ 选 C。所以你看108年统测第19题就是选 C， 还有一点时间，我们来看一下第18题。第18题这一题，因为这个第19题就是在考我们第15章滑车，对不对？所以第18题我猜应该是在考第14章连杆，对不对？所以第14章我们看一下。下列何者四连杆机构可以用于汽车
车轮转向机构，把汽车车轮转向机构，这个很重要、哦、上次我们有讲过，车子在转弯的时候，前轮转向机构，请问，当我要转的时候，内侧车轮跟外侧车轮哪一个转的角度会比较大？你还记得吗？内侧车轮嘛，对不对？就像你在跑操场的时候，请问你跑内道跟外道，内道的人是不是要转的弯比较大？小啊、不信，大啦、啊，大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对、啊，因为你有没有跑过操场？你有没有超越过人？没有，没有超越过人。跑那个大队接力啊，跑内道的人是不是要转弯比较大？所以你像那个什么车子，或者是机车在过弯的时候，它都会压车，有没有？内道的要转的比较角度大，外轮要转的比较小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会很重要啊，这个在我们第十四章就有讲过啊。对不对？你如果有印象的话，第十四章老师在那边有介绍各种连杆机构的种类还有应用，第十四章就会考应用嘛，对不对？这题要选多少？我们来看一下第十四题，而不是第十八题。这题答案要选 B， 不平行。相等曲比有没有？有的参考书把这个不平行省略，他这样可以做、哦、这题很不错哦，对不对？车轮在转向的时候有没有平行？没有哦，但是车轴的中心点会通过同一个中心，避免磨损摩擦。如果这一题不给你不平行，你也要能够选出来哦，因为相等代表不平行。另外有一个曲比机构是平行曲比机构，平行就相等哦，但是相等不会平行哦，哦，所以这一题要选 B 哈、哦，这个是很重要的哦。老师把汽车前轮转向机构，这个在内轮转的角度大，外轮转的角度小。这个很重要哈、哦，两个曲柄相等但不平行，前轮轴的延长线与后轮轴的延长线相较于一点，这个上课有讲，很重要哈、哦，这是为了避免滑动跟损耗，这就是重点哈、哦。如果你在有时间，你回去再翻一下重点哈、哦，这里种类跟应用。如果以曲柄滑块连杆机构这边重点大概有一半会考，再来等腰连杆组这也重要，平面平行曲柄机构也重要，你要知道它的应用哈、哦。你看这一次就考相等曲柄机构，再来球面式连杆还好，轴节机构重要，比例运动机构差不多，知道哈、哦？我把重点都告诉你，所以。这一题是答案选 B， 其他的连杆机构你要知道应用啊，在生活上的应用。好，我们今天把统测108年统测的第18题跟第19题检讨完毕，请那个小婷帮忙按停止，谢谢。